福音计划英语营的学员来自于春东、春上、三春、东三、大春等国小，总共有48位小朋友报名参加。营队选用孩子们喜欢的动物来当作教学题材。这一次小朋友报名的人数总共有48位。那我们呢，把他们分成4班，那分别是中年级跟高年级各2班。那这一次我们的主题是动物派对，我们希望呢，小朋友除了学习英文之外，也能够同时去认识一些可爱的动物，或者是我们需要保护的动物，让他们有意识到人类对于这个大自然的一些责任。福音计划也邀请了不同国家的境外学生参与，帮助小朋友学习正确的发音和外国腔调。他参加这次福音计划，是因为他想要跟更多小朋友，或者是说更多台湾人可以互动，那也希望能够教导他们英文。那他来自斯瓦蒂尼，名字叫塔巴尼。那我邀请他来参加这一次福音的营队，他也很爽快的就答应。那他刚刚的说明是说，他希望能够跟小朋友互动，那也希望借由这样的互动，能够更加了解台湾的文化。那另外当然他也希望能够在这个互动的过程，让小朋友学到英文。福音计划是英语系最具代表性的公益行动。从2004年开始办理，让大学生带领小朋友快乐学英语，结合联合国永续发展指标 SDGs， 透过多元化的英语学习活动，推动英语教育向下扎根。大人新闻刘信孝采访报道。